分享是爱，爱是分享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五哥分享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是由 BRO Toys 出品的瓦王。瓦王是魔兽世界联盟中重要的人物，他曾是暴风城的国王，他的名字叫做瓦里安·乌瑞恩，最后死于古尔丹之手。如果大家对这个人物感兴趣呢，可以看一看他的 CG 动画。那么今天咱们直接拆箱，看一看这款1:12比例的瓦王。包装峰会的正面、左侧、背面、右侧未拆封。第一层布局，第二层布局上方有一个注意事项。做视频已经6年了，还是有很多人在问五哥，手型安不上去，吹风机加热10秒钟，离它远一点。OK， 开盒后第二层的布局，首先我们来看一看这把瓦里安·乌瑞恩的武器，它的名字叫做萨拉麦尼，上层精灵之剑，是把双子剑。这把武器原本是两个，分别是魔法精灵之剑中的沙拉托尔和艾雷梅尼。这把武器是由艾格文在上古之战时期交给瓦里安的。这把武器象征着瓦王的强大和他在魔兽世界中重要的地位。武器上做了一些分色的涂装和干扫做旧的效果，整体是一个 PVC 材质。武器上还有一些特效件，并且它是可以替换的。一对实心的握拳手型，这一对造型手它俩的形状是不一样的，大家仔细看的话能发现区别。地台分为两个部分组成，一个是岩石，另外一个是波浪的效果。地台的下方，接下来就是瓦王主体的部分。瓦王的头雕设计的是比较到位的，脸上的疤痕也是有做出来的。瓦王的头雕是由三个部分来组成的，里边是一个磁吸附的机构，并且这款头雕还是一个可动眼的设计，这里有一个可动眼条件棒。面雕的部分1:12刻画，整体效果还是不错的。眉毛褶皱的效果，包括唏嘘的胡茬。然后就是它的斗篷，帽兜的部分做了翻毛的效果，斗篷的两侧以及帽檐处都是有铁丝可以凹造型的，斗篷是可以取下来的。瓦里安的盔甲部分做的也是比较还原，金属分色的涂装以及干扫做旧的效果比较恰到好处啊。然后就是瓦里安的肩甲，左侧是一个鹰形的肩甲，右侧是一个狮子的肩甲，肩甲的部分刻画的是比较精致的。瓦里安身后的部分是有一个磁吸附的机构，可以把剑托放上去，然后再把武器放进去，而且你也可以隔着斗篷放着剑托。瓦里安腰带的部分做了一些设计，它是一个真皮的材质，并且左侧呢还是有一个小包可以吸附上去的。脱肩甲呢还是比较简单的，然后把它插进去就可以了。手臂的部分以及小臂甲的细节，一对握持的手型。大前脸的部分呢，下方是有铁丝可以凹造型的，后脸的部分也是有铁丝可以凹造型的。里侧穿了一件黑色的长裤，小腿甲的细节，铠甲上方战损以及做旧干扫效果呢是不错的。人偶的后方，整体的高度在18厘米，也就是说相当于7寸可动人偶。看一下它的可动性，抬头的幅度、低头的幅度左右，在没有肩甲干涉的情况下，平举的幅度、前抬、上抬。大臂的平软关节，刚才大家也都看到它怎么组装的，小臂呢同样也是有一个旋转关节。手型部分是一个球形关节，带有肩甲的这个手臂可动性，前抬、上抬、平举的幅度，上胸以及腰部分的可动幅度还挺大的。左右前踢的可动幅度，大腿部分是有平转关节的，劈胯的幅度、屈膝的幅度，大家在把玩这个膝关节的时候啊，一定要小心点，轻轻的掰，有可能会串位，比如说这样。所以说大家在把玩的时候还是要小心翼翼的去试探，慢慢的去弄。这样考虑到一体性啊，它脚部分的可动性大概是这样，前后鞋底的下方。这款瓦王的可动性呢，我觉得是中规中矩的，拿起来啊还是有一定的分量的。BRO Toys 这款瓦王整体把玩起来感觉用料比较扎实，素体的可动性呢没有多好，
但是也没有那么糟，我个人觉得是中规中矩的，摆一些常规造型不在话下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款七寸人偶还有可动眼的设计，给这个瓦王又增添了一些可玩性。武器配件方面，该给的都给了，瓦王全身的盔甲、战损、涂装、做旧效果都是不错的，我个人觉得对得起它这个价格。我个人认为这款瓦王呢，可以当做一个小比例的可动雕像，在家摆着。如果你是魔兽世界的忠实粉丝，就算你现在玩魔兽世界啊，下个本儿打点钱，这400块钱对你来说小 case， 把暴风国王放在你家里守护着你，你这个金币啊肯定打得更多，不开玩笑了啊。那么这款 BRO Toys 的瓦王，如果满分10分的话，你能给他打多少分呢？分享是爱，爱是分享，我是五哥分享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